不,不好意思啊！耶、啊，我的那个升降遥控器呢？遥控器在这儿。嗯，往下弄，往下弄一弄。好嘞<蕾>有一有一点也不辣的吗？一点也不辣，那你就不放辣椒油包就行了，宝宝啊。辣椒油包就行了，它的汤是鲜的。啊、对，汤不是吃不辣的啊。哦、对。汤底是不辣，你不放辣椒油包就不辣啊。最你最爱吃你就爱吃这个是吧？来。 榴莲千层，宝贝，有没有爱吃榴莲千层的？<吃>榴莲控有没有？有打个有，宝贝，有的扣个一，有,有的扣个一，宝宝们。我的妈，咱这榴莲千层买过的谁不说好？<哈>是不是？是的。这满满的榴莲果肉，整个榴莲千层八百个，光榴莲果肉占四百克了，占一半了，宝宝们。对。上哪买去啊？哦、这里面全都里面八层榴莲果肉，宝们。这<边>啊。纤维都看得见，榴莲纤维看没？ 看得清清楚楚，不是榴莲酱，不是榴莲香精，哈，不是勾兑，啥也不就，就是没有乱七八糟的东西啊，放心吃，宝宝们。而且是动物奶油，一口咬下去就抱着榴莲啃的感觉一样的<是>啊。这哪叫榴莲这就是抱着榴莲啃的、啊。我说啥了？我说啥了？没说呀、啊。我没说那个是那个是那个那个那那俩字儿啊。 他怎么又提醒我？真服了，官方还让不让人活了？谢谢，官方说的对。来 <laughs>、嗯，榴莲千层啊，满满的榴莲果肉，配料表极干净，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，精准榴莲肉加动物奶油的啊。 贼好吃，贼好吃，宝宝们，饼别也是纯手工制作，不添加一滴水，一口咬下去，流爆浆榴莲感的，爆浆爆浆榴莲的感觉哈、啊。你线下去买，说成不好意思啊，我错了，官方大大错了，错了，错了啊。线下去买的话，这样的榴莲千层，这一小切块，你不都都得都得四五十吧，对不对、啊？对 啊，三角切口都得四五十，这么大一个榴莲千层得不得二百块钱？对，是不是、啊？嗯、今天不要二百块钱，一百块钱都没有，九十九不要，八十九不要，七十九不要。来，今天所有想要的直接改价，六十九块九毛钱合不合适？合适。六十九块九啊，八百克的呃是吧？八百克的榴莲千层<块>啊，六英寸八百克的榴莲千层，六十九块九毛钱。今天直播间拍下的这个盒子蛋糕五百克。 里里面是紫米、芋泥、肉松盒子，最好是这个盒子，线下买的五百克的，线下买都得要你二三十的，是吧？今天直接给你加上，一号链接。接来你天天双礼物，给力！总共两个啊，宝宝们，这个都得是五百克，看没？满满的榴莲果肉啊！ 六十九块九一个八百克榴莲千层六英寸，再加一个五百克的肉松紫米盒子啊，宝宝们，总共两样东西，而且全部现做现发，放心去拍。物奶油制作而成的同时，不添加任何乱七八糟的东西啊，就今年全做。快递没问题吧？嗯，因为这个东西啊，宝宝们毕竟是甜品，然后有有的人说天气这么热，不快递不会有问题吧？ 咱给大家保售后哈，宝宝们，如果有坏了、酸了、发干了、发硬了，或者是有味道了啊，直接联系订单客服是直接赔付的，也货都不用退回来啊，因为这个东西没有办法做到无售后哈，宝宝们理解一下好不好？特别好啊，嗯，理解一下哈，不好吃，包括是不好吃了，你都可以联系订单客服啊，宝宝们，然后这个真的确实是没有办法做到无售后啊，所以说你们如果有售后问题，一定要一定要及时联系订单客服啊，再一个是咱们尽量。 保证没有售后，尽量保证哈。但是如果真的有这种事情发生，咱就联系订单客服啊。烫嘴巴是、啊、是是有点凉哈、啊，宝宝们啊，那那个嗯那个给大家发顺丰冷链空运运输，<对>现做现发的啊，宝宝们。一号链接来再加两百单，不讲了啊，宝宝们。我的地方给有点凉，刚从冰箱里拿出来啊，因为这个东西就得放冰箱嘛啊，<对>所以拿出来它就它就有点冰牙。嘿刚吃那个东西，看 <laughs>，一，这这受不了。<laughs> 呀，yeah, 我我怎么手这么就是快呢？咱就是说，没得关系啊,啊，没得关系吧，啊、嗯。就说扔这么快呢，咱说？一下子扔老远，嗯。就喜欢看小鱼吃东西，谢谢爸爸，谢谢爸爸。拍不了，对，有些地区是拍不了的啊。嗯，真真自私，不给后面美女吃。嗯、他他嘴闲着了，他嘴闲着了吗？ 这玩意嗨，哥们儿，你还好吧？这用我让吗？这自己都炫上了，是自己扣的。你看还用让吗？放声说话。嗯。这又还得哎，吃吧吃吧，我们我不好意思吃，有让吗？这就是那啥，直直接拿就行了，自己拿完事了。我们忙着介绍品啊，这那个啥的得介绍品，没有办法说。哎，你吃吧吃吧吃吧，别别客气别客气吃吧。 哪有这样式的？自己拿走、哦、<是>啊，宝宝<是>们啊！这餐，嗯、这可不是餐厅点饭啊！你随便吃。你能干几碗饭呀？嗯。我 <laughs> 我能一直吃。<laughs> 来，梅菜扣肉有没有收到货的？好不好吃？好吃、哦。看、啊、咱家味嘴爷梅菜扣肉啊，肥瘦相间的肉，每一片肉你看都带着虎皮。 都带着虎皮，宝宝们看到没？拆开一盒就是这样的，一盒里面大概是七片肉或者是八片肉。你看厚一点的可能就是呃就是七片啊，薄一点的可能就八片啊。宝宝们，主要按克重来，一盒三百克啊，看到没有？ 肥瘦相间肉，瘦的是瘦而不柴，肥的是肥而不腻，没有全肥，没有全瘦。如果有全肥或者全瘦，直接联系店长客服。直接联系店长客服，里面带有梅菜，这个梅菜你看里面也是带有肉丁的哈、啊，而且梅菜是很嫩的梅菜，不是那种干硬的啊。<对>来，你线下。最主要的是，它这个配料表是非常非常干净的啊。 没有任何的乱七八糟添加剂，放心去吃啊，宝宝们，都是一些调料。线下去吃一盒多少钱？得不得个二三十的？咱就打二十五块钱一盒算，两盒是不是得五十 <50. S 1> 三盒？是不是得七十五？今天在小叶直播间不要七十五，直接改价，五十九块九，五十九块九三盒。今天再加一盒，四盒，再加一盒，五盒。宝宝们，买过五盒的打个买货。 是不是都五盒？花十来块钱一盒，是不是都已经非常非常划算了啊？今天在小鱼直播间拼好你的手速，来机破机制了，今天直接破机制，拼好你的手速，今天再加一盒，直接到手六盒，来一号链接。一号链对六盒十块钱一盒啊，十块钱都不到哈，十块钱一盒真的很划算，宝宝们，这个肉。 大片大片的肉，带着虎皮的，又厚实的肉，肥瘦相间的肉，拌上米饭贼香。不要看它上面有肥肉，你就觉得它会腻，一点都不腻，宝宝们，肥而不腻，一点都不腻，真的很划算、啊，这个价格啊。回到家，我给你们现拆一拆，现拆一个啊，宝宝们。回到家啊，就你就这么蒸就行了，带着带着盒子蒸，这个盒子是 PP 材质，食品级的，你不用担心哈、啊。然后带着盒子蒸，蒸个十五分钟啊。不吃的时候，咱放冰箱冷冻啊。蒸完之后，直接这么一扣。 来看没？这么一扣就完事了。你在饭店吃的是不是一圈还有一圈馒头？嗯、一圈小馒头这一份是不是得卖你四十八块钱？嗯、对不对啊？啊、嗯，咱们没有馒头，回到家自己搞个馒头也行，是不是、啊？搞个西兰花，搞一圈西兰花就是一盘菜，就招待亲朋好友，咱自己吃都特别方便。爱吃肉做起来又嫌麻烦了，咱自己回到家一蒸就完事对，啊、嗯，一盒里面大概一二三四五六七片。 啊，有可能是七片，也有可能是八片，主要是按克重来的，三百克一片，嗯、这不是三三百克一盒哈，三百克一盒，五十九块九一盒，两盒、三盒、四盒、五盒，之前买过老铁是不是都五盒的？五盒。来，今天直接破机制了，宝宝们，直接破机制，五十九块九五盒，再给大家加一盒，直接到手六盒，来一号链接。一号大六盒十块钱一盒，宝宝们啊、嗯，咱就是没有那什么了哈。 没有那个辣酱了啊！再说有啥说啥啊！之前是是加辣酱的，今天是不没有辣酱，去掉辣酱了之后加了一盒梅菜扣肉啊。六千五百单没有了，他真正做到软烂入味了。嗯，六千多单了，哎呀妈！拼<对>好你的手速，宝宝们，来再加最后五百单啊！我的加好了，给你拍了。真好。 不支持发货呀，嗯，因为这个东西发顺丰容易，有的地区天太热的话，它就那个啥发不了，嗯。其他都没有了？个别地区发不了啊，宝宝们，能拍的就去拍，拍不了的没有办法，五十九块九直接到手六盒，今天直接破机制六盒哈，十块钱一盒，一号链接来，最后还有两百单不讲了，宝宝们，一号链接五十九块九六盒。 嗯，来、嗯，你始吃吧。